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第一集，美国国会的结构、权力和运作方式是被写在宪法第一条的，作为三权分立的原则中唯一立法权的拥有者。美国国会常常活跃在人们的视线里，其中最常被人忽略的是国会的宣战权。美国历史上绝大部分的军事打击都未获得国会批准，国会只能在事后被迫接受。最为人所熟知的则是各式各样的国会听证会。今年4月10日和11日，扎克伯格特意西装革履地出现在国会山接受议员们的车轮战。事情起因是剑桥分析公司通过不正当手段从 Facebook 获取8700万用户的数据，并利用数据分析向用户精准投放广告，影响美国选举。在国会质询前， Facebook 已经经历了舆论唾骂和市值暴跌，以至于当日扎克伯格受到了极尖锐的拷问：我是不是要给你钱，你才能不泄露我的个人信息？然而他只能一边微笑着打太极，一边不断道歉，甚至于《每日邮报》称为了凸显其态度认真，扎克伯格还在椅子上点了十厘米的垫子。对于盘问一间公司的 CEO 来说，参会的议员规模在历史上都属罕见。最终有备而来的扎克伯格顶住了职业生涯里最大的挑战，一直跌跌不休的股价也在当日就上涨超过 4%。 当然，数据泄露的风险、严厉的政策监管都并不是 Facebook 的专利。谷歌首席执行官 Pichai Sundar Pichai 原定这周三参加美国国会听证会，但由于美国前总统老布什的国葬，该场听证会可能会被推迟至下周。这将是皮差首次与议员当面对质，因为今年9月在国会要求 Facebook、 Twitter、 Google 参加的听证会上，皮差和 Larry Page 均没有出席。那场听证会由美国参议院情报委员会组织，谈论的是外国势力干预美国大选的事。 Google 及其母公司 Alphabet 的领导人双双缺席，让议员们认为谷歌非常傲慢，并且感到极为失望、愤怒。国会相关负责人称，下周的听证会上等待 Pichai 回答的除隐私政策外，还有垄断问题。一，对于科技公司而言，越是流量大、用户多，获取数据时就会成本更低、优势更大，越容易形成数据垄断。这时一旦发生泄露事件，涉及到的数据体量就会十分巨大。随着科技和工业的进步，信息技术的支柱传感器越发充斥在我们身边，包括手机，这让数据像氧气一样无处不在。收集、集中这些数据变得更加容易，因为对自身数据安全的恐慌，人们对垄断平台进行监管的呼声水涨船高。这些年里，科技巨头们无不为此焦头烂额。互联网经济容易赢家通吃，形成垄断已经是不争的事实。谷歌出身的李开复讲过一句话：互联网的本质是垄断，不是竞争。有意思的是，谷歌本身也是人们探讨垄断时最常举的例子。特斯拉、LinkedIn、YouTube 的创始人常被称为大佬，他们共同的经历是都曾任职于硅谷教父亲手打造的世界上第一个电商支付公司 PayPal。 这位教父的教父也是 Facebook 的第一位天使投资人彼得蒂尔，在他的演讲中，只要提到垄断，就会用谷歌来当例子。事实上，当我读到这段话以后，再读我们的往期文章《谷歌帮中国造富记》，我至少认可他的某些观点颇有道理。比如，谷歌的前员工们确实认为优渥的工作环境是谷歌成功的原因之一，曾扎根于谷歌的人离职后创业也并没能表现出预期中特殊的优势。二，即使有观点认为谷歌的成功是因为它在2002年就几乎形成了垄断，且没有企业与它竞争，但深究原因，谷歌的技术优势是不可否认的。在赫本的代表作《蒂凡尼的早餐》里，弹唱 Moon River 的场景常被视为经典，但电影里还有个桥段也让人印象深刻。当保罗带着霍利离开蒂凡尼珠宝店后，来到了图书馆，
给他看自己出版的书，因为年代久远的关系，图书馆使用的是一种很古老的基于人力的分类目录检索，来查找借阅书籍。